对呀、啊，我今天怎么叫了你几声老婆？25次。你还数了、啊？对呀、啊，你个傻子。你知道25代表什么吗？来，我跟你说，爱我。哎妈呀！不公平啊！我叫了你这么多声老婆，你没叫我老公。你叫一下，傻子，叫不叫？叫不叫？你叫不叫？叫不叫？姓傻子啊！叫一声老公，让我听一下，你就假叫嘛，好吧？就叫一声，我求你了。傻子好，傻子不好听。傻子也是，因为傻子也是对爱人的尊称啊。我到现在都没有女孩子叫我老公。我想听一下是什么体验，快点，就一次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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快点，不行，叫一下嘛，快点，叫，快点，你叫，我还没有叫过，我知道，你就今天假装了叫一声嘛，来，那我在你耳边讲，啊，可以，来，老公。